宜兰所有的三仙岛哦，县政府已经公告称作是水产动植物保育区，禁止掠水产动植物。渔船哦嘛袂当划近，也毋过海巡长伫海上要求伫保育区内底作业的渔船离开，双方嘛发生冲突。这是渔民翕到的画面，海巡的船对伫渔船后壁，因为宜兰县府甲所有三仙岛甲附近的海域公告做水产动植物保育区。禁止任何去遐掠水产动植物的行为，渔船嘛袂当划近。海巡依法伫当地扣劝违规的渔船就要离开，毋过双方煞发生冲突。一只较重要，加多，少加。啊，第二只就袂爽啊。去掠菜，来去引好人个太。渔民指控讲，海巡来甲因赶的时阵，毋若缀真严，嘛无互因充分的时间会当收渔具。海巡的船挖来的时阵，抑阁因为安尼破坏因的渔具，引起渔民的不满。不少渔民起一个船驶船甲伊包围起来，落尾手这只海巡舰艇才离开。这袂使作业的哦。因为海巡是公布这块的画面来背回，讲因接到通报有不少渔民违规进入保护区内底，去到现场了后，使用广播宣导，扣劝因离开。较免违反相关的规定，并无破坏渔具，嘛无去互渔船包围等等的代志。昨日巡防艇返港检查，无发现矫枉情形。本队迄今亦无接获渔民报案记录。根据县府的公告，渔船若是入去三仙岛保育区掠鱼仔，会当以渔业法罚3万以上15万以下罚款。海巡指出，渔业资源保育甲依护海洋的环境，每一个人都有责任。民众若是发现有人去遐违规掠鱼仔，也是挖海草等等的情形，会当卡118海巡服务专线来通报。公司新闻宜兰报道。